男子大半夜不睡觉，身穿黑色外套、帽子盖住头，手压住脸上的口罩，在洗车场来来回回，行迹非常可疑。原来他的目标就是眼前这台投币机，就是他趁没有人的时候，他把整台拔走。拿力气敲开，将整台投币机搬到车上，再走到自助洗车场，不是来洗车，反倒是大胆行窃。根据了解，犯案的是一对夫妻，陈姓先生以及赖姓孕妇，他们都是毒品人口，也没有固定的工作。妻子怀孕5个月，产检需要钱，没想到两人竟然异想天开，把歪脑筋动到洗车场的投币机，连跑了3间，一共得手10000多元，还拿这些钱去产检安胎。经查，两人在7月份起，累计在跨区的3家自助洗车场来敲开投币机窃取财物。事情发生在台南麻豆，夫妻俩没有工作，又吸毒，缺钱产检，偷投币机。为了躲避查缉，还先偷车牌掩盖，趁半夜的时候犯案。业者发现不对劲，报警，两人很快就遭到逮捕。为了顾及胎儿的安全及诊所免受到惊吓，民警是在诊所外面做固守，直到那里完成产检。走出诊所之后才上前逮捕。为了不影响胎儿还有其他产妇，警方等到赖姓女嫌犯产检出来后，才将这对毒鸳鸯逮捕，讯后也将两人依窃盗罪和毒品罪嫌移送法办。记者台南综合报道。